迈入第十五年的台中广播年货大街，十七日在台中洲际棒球场停车场开幕。今年超过300个摊位参加，有在地的新鲜蔬果、加工食品、文创类食品等等，各式各样的年货让民众一次购足，不但提供民众方便采买，也给当地带来浓浓的年节气氛。一箱一箱硕大翠绿的高丽菜由工作人员抬出来，长长的队伍等着抢购每颗一元的高丽菜。这里是台中市洲际棒球场的年货大街，它全部都在这里了，我们不用跑很多地方。我买了腊肉，还有我们的黑糖麦芽饼，然后还有杏仁肉干，然后有我们的蔬果，健康蔬果的脆片，还有花生糖。由台中广播电台主办的年货大街已经迈入第十五年，今年有300多个摊位参加。年货大街可以买可以逛，就是要让乡亲方便采买年货，让大家一同感受传统的过年气氛。年货大街的勾炸的团来哈，那台中广播一直都是说文化的传承很重要啊，这是年前的一种购买哈，买物件一种气氛哈。它可以办十五年，年年办下去。我一定探及你们加班要给大家服务啦，爱你较方便啦。腊肉、糖果、干货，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各式各样年货一应俱全，要让乡亲平安方便过好年。新唐亚太电视邱天喜、王源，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